大家好，我是 MASA。前几天终于我回去了日本，有吃到很多好吃的东西，包括烧肉、寿司，还有拉面，每个料理都超级好吃的。这一次我要介绍拉面上面常常出现的チャーシュー，就是叉烧的简单方式的做法。因为我会用鸡肉做成炖饭的方式，所以处理还有加热的时间比较短，很轻松可以享受日本餐厅地道的美味。做法是很简单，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做。
OK， 这样子就有非常好吃的鶏チャーシュー丼完成了。好了，终于我们可以开始试吃了。哇，这个鸡肉真的是太漂亮了，端面是有卷起来的，就是这个日式的传统的那个拉面上面出现的这个チャーシュー很接近的。好了，那我来先吃一片哦。哦，看起来非常的 juicy 的。ではいただきます。这个肉块是非常的 juicy， 因为加热的时间是还蛮久的，所以我怕里面的肉汁会容易跑掉，因为我有把它卷起来之后绑起来的，然后再用煎的方式煎过，所以可以保持里面的肉汁的。哦，还有这边有剩下的酱汁淋上去，哦，这样子看起来更好吃了，太棒了！因为它是冻饭的，所以一定要跟白饭一起吃的。もう一回いきます。哇，嘛！这一种口味的チャーシュー不止可以装在拉面上面，这样子做成冻饭跟白饭一起吃也非常好吃的。而且上面我有装了这个希拉干内，就是那个葱白色的部分切丝，跟它一起吃的话，就是可以加上多一口风味的。如果买不到这么粗的葱的话，可以该用比较细的那一种的葱，然后不一定要切丝切丁也可以的，反正这个加上一些那个葱的风味也是很好吃的。好了，这次介绍的料理也是非常的简单。这一次回去日本，我有遇到很多美食。如果看我的 Instagram 还是 Facebook， 应该可以找到很多照片，还是很短的影片。我在想看看哪一道比较适合示范，透过这里频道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新年也是我们一起享受更多美食。新年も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谢谢。